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去修一台洗衣机，用户说通电不启动，现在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一台洗衣机，用户说水进满了也不工作，现在来开机试一下。桶里面有一部分水，现在正在模糊称重。把水调到最低位，最低水位，桶里面上了这么多水，应该已经在洗涤工作了，但是它一直处在进水状态。现在来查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地上也没有发现漏水的痕迹。现在把水位传感器拆开看一下，这个地方经常碰到有老鼠把管子咬破了，或者是压力管从水位传感器上面脱落了。先打开检查一下。这个水位传感器直接卡装在这个位置，用手抠起来就可以了。压力管和水位传感器连接良好，也没有发现破损或脱落的情况。现在把后背板拆开看一下。发现问题了，压力管从省水桶上面脱落了，在滴水，这样就会造成压力管里面没有压力，水位传感器检测不到水位的压力值，造成一直进水不洗涤。现在把电源插起来。开机，把桶里面的水排掉。这就是因为压力管有些偏胆，工作之后省水桶下沉，洗涤或者脱水的过程中晃动、拉扯脱落了。再不能按照原厂的方向安装，给它换一个方向，像这样安装，压力管要长一些。把压力管的前端去掉一节，防止密封不好造成漏气。现在把它涂上 PVC 胶，不要把这个压力孔给涂上胶堵塞了。现在把水位传感器的压力管连接到省水桶上面。安装好卡箍，加一个扎带固定，防止以后再次脱落。
封后背板。现在把电软插上来，再来试一下机。如此，取螺丝是不是？调到最低水位，启动，开始进水了。好了，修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